哎呀，这咋还没好来着？奶奶好慢好慢啊！哎呀，真磨叽！哎呀，慌啥呀？哟，奶奶还装啊？今个画的些精致嘞。那必须的呀，好不容易进一次城，还是俺大嫂子带着啊。哎，大嫂子，咱咋去啊？总不能骑电瓶车，这天热死了。这恁俩都放心吧，我借了一个车。咦，这事儿不得给俺加油吗？我这手里可都光买1张的钱啊。到时候啊，咱都生硬在这开，就说俺没开俺的车。你真精！走走。咦，大嫂子，这咋那热？是嘞，我没开空调，省点油，到时候还得给咱加油。咦，不是，这也太热了。是嘞，我马上受不了了，还没到城里有待中暑。这才哪到哪儿，走半年都没走到嘞。那你客观叫窗户开开，咱透透气啊。中，开窗户那是啥？俩看见了，负担咱算计屌，开不起空调。哎呦我的妈！你稍微开快点，嫂子。OK， 没问题。哎，大嫂子你慢点，吓死人了。脱粉不要紧，别脱妆的吧。老三醒醒，老三，你醒醒！毁了，大嫂子，老三中暑了，给你开空调吧。啊，没事，这是小事，后边有粉，你给他泼点粉都管。破杯的脱妆，你确定啊？哎，还是破杯吧。哎呀，大嫂子，我不是进城。哎呦我的妈！嫂子，你这跑这块我赶紧开车走。中，掐好点忍住，不要再晕了，耽误事。中，我知道了。老三，你听着啊，这到地方。